6月25号，同一支和乐天桃园的比赛，同一敲了14支的安打，桃园18支，单场两队32支安打都是一垒安打，打破中华职棒的历史纪录。不过另外一个焦点在比赛最后一刻，延长赛10局下半，桃园满垒局面派出余德龙代打，并且成功使用战术，靠着再见的强迫取分拿下比赛胜利。这戏剧性的结果也让球队在上半季争冠还有一丝希望，同一时的魔术数字停留在 M3。而过往的中华职棒强迫取分战术也不算少见，不过要直接决定胜负，要回顾到2013年的3月29号，当时拉米狗桃园和义大犀牛的比赛，两队5-5进入延长，十局下半，张建明的断棒安打没能送回二垒上的跑者，不过下一棒的咖啡小子林伟恩收到徐申明总教练指示，在一坏球的情况之下，突然摆出短棒，强迫取分成功，也让义大犀牛拿到比赛胜利，徐总的招牌战术再添一笔。而2013年还有另外一场比赛也出现强迫取分的状况。当年8月3号，兄弟象跟老米狗团的交手，同样是十局下半，一人出局满垒，轮到郭永威打击，也是在一坏球的情况之下，强迫取分成功，顺利将比赛定掉。回顾这三场比赛，巧合的是都出现在延长赛的十局下半，而且都跟原队有所关系。虽然曾豪旭教练在这之前的两场比赛并没有上阵，但不管是当时在赛场上，或者现在成为教练的人员当中，三场赛事都有着余德龙、林鸿玉、钟成佑和郭永威。甚至先发投手王义正也参与过，到了今年的这场比赛拿出来使用，宛如十年磨一剑，锋芒乍现，也让球迷津津乐道。外体育台专题报道。